大家好啊，今天是9月1号啊，神哥给大家准备了充足的 CPU 啊，因为现在 CPU 马上也要缺货了，全都是11700K 和11900K 啊，而且都是盒装的啊，这些都是实货啊，都是实货啊，我们只卖实货啊，这些都是实货啊，这些都是实。感谢大家对我们的支持啊，这是本周的啊，就这些应该是很吉利的数字，88000块钱的货。